上期视频记录了我在阿拉斯加钓友家的后院维修保养自己车的经历，评论区里出现了好多 DIY 动手达人分享了自己的故事，你们都实在是太厉害，我太敬佩你们了。我看到有朋友感慨自己动手修车后省钱省到手软的，也有朋友描述自己修完的成就感堪比考上北大的，我完全可以感同身受，那种能够直面自己的恐惧所带来的自信和找到这个世界新的打开方式的喜悦。不过自己动手修车的另一面就是也会有被自己搞砸的几率，比如我这次其实就不太顺利。当我换完整个刹车系统进行试驾的时候，我立马就听见了非常尖利的金属声，尤其是在我大幅度转向的时候，尖利的金属声变为低沉的金属摩擦声。我真的是想破脑袋也想不出来一个物理上的解释，到底是哪里在磨？刹车不过4个组成部件而已，刹车盘和刹车片是第2次被我组装了，它们不可能出错，刹车卡钳和羊角又是全新的，所有的操作步骤，每颗螺丝的扭力都是按照我车的维修手册标准来做的，到底哪里会出问题？那天晚上我不停的试驾检查，在旁边教堂的停车场兜兜转转到了凌晨。我之所以会这么着急，是因为我的美签要过期了。我这次旅游签入境阿拉斯加，因为还在上一个6个月有效期内，所以边防官只给了我1个月出头的时间。在阿拉斯加钓鱼、摘煤、整顿我的车，1个月的时间很快就过去了。几天后，我的签证就会到期，是我不得不开长途出境阿拉斯加、入境加拿大的日子。我当下的车况这样，让我非常的焦虑。那天晚上我凌晨睡，清晨就醒了，对车稍稍做了改动，就又急着倒车出去试驾。倒车的路上，我的车就撞到了一个东西。我忐忑的下车到后面一看，我的心跟着我的玻璃碎了一地。这里每家每户星期三都会把垃圾桶拖到马路边，方便垃圾车来回收垃圾。Sheldon 昨晚就把他的垃圾桶拖到了我的车后。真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这个贴纸扯的时候还把漆给扯掉了。哦吼，一波再起。既然做了自己要来修车的决定，自然就要自己来承担这个决定的所有可能后果。心有可能是乘着喜悦飞到天上，当然也有可能跟着玻璃碎上一地。不过朋友们，反之亦然，只要你愿意承担做决定的所有后果，你就能够拥有为自己做决定的权利，可以大胆去尝试，去冒险，去体验，去失败。生活的乐趣和精彩不正是由此而来吗？进入上期一位网友的评论吧，死在自己手里也值了。本期的故事就从这一地的碎玻璃开始吧。今天已经是4号了，我9号必须得出美国。本来是想把车搞好再走的，结果没想到源源不断的问题。天哪，我觉得我在崩溃的边缘。我的车现在我感到很难过，因为就是每当我开车，我都会听到那个磨的低沉的声音，还有一种很高分贝的声音，我都不知道从哪里来的。安装的完全是按步骤来的，到现在没有找到原因。我们重新做了这个刹车液的去空气化，然后重新把这些扭矩全都扭到了它的推荐值，没有任何用。但是这些零件又确实都是新的，所以根本不知道问题在哪儿啊。然后我的车背面现在就暂时拿这个挡住的，拿这个贴纸贴着，因为这边全都碎掉了。然后这个贴纸扯的时候还把漆给扯掉了，所以就是没有一件顺的事情。但是今天是4号，我9号必须要到加拿大，签证就到期了，所以现在车的这个状态我感觉压力很大。就是虽然说旅行跟修行一样，就是路上遇到问题当成一个学习的过程，但是这样一下子来太多东西了，然后时间又太紧了，要学的东西太多了，就感觉真的有点崩溃。然后 Sheldon 老跟我说 quit worry， 不要担心。虽然我也知道担心现在是没有用的，但是就是今天玻璃撞碎的那一刹那，我都觉得坏事都是赶着一堆来的，让我有点措手不及。我也不知道这个会怎样的结果收场。从这里开到加拿大边境要7个多小时，
我不确定这个车的状态能不能开到那里，我觉得非常恐怖，开这个车现在。This is from the caliper, this groove. Where is this from? Yeah, the rotor's right up against The bracket. Yeah. You can see that. Oh yeah, I saw the bolt. It's You there. saw the bolt sticking into the rotor, Yeah, rubbing it. yeah. That's what you hear. You shouldn't be able to hear nothing. You know my thoughts? We install the old one. Yeah. The old bracket. Yeah, the old bracket. Do that. Let's do that. Yeah. See what the comparison is. D10, D2. 哇哦，找到原因了，这个 bracket 型号不对。你看这个大概是12毫米，但是这个就比它短了一截，所以当这个零件进去的时候，它就会突出一截，就跟我的刹车盘相摩擦了，然后整个就是发出怪叫，各种恐怖的声音。我真的有点哭笑不得，这么小的一个问题，就几毫米的差距，却给我带来多么大的麻烦呀！我突然记起，为什么我看的所有教修车视频里的第一步都不是撸起袖子开干，而是比较新配件和原配件是否相同。看这里都被磨上了，这整个都被磨完了，天哪！我和 Sheldon 就坐在一起，慢慢的、仔细的给原来的刹车卡钳敲锈和清理它被堵住的刹车叶小泵嘴。我的车原先行驶在纽约，后来又在科罗拉多，都是下雪路面撒盐的地方。我的刹车卡钳和羊角，在我第一次取下刹车盘和刹车片的时候，就发现它们锈得非常厉害，手稍微一碰，就是大块的脆的一层一层的锈片落下来。锈使原本的金属体积膨胀了快1倍，我连它们原始的纹路都看不清。这次被换下的刹车卡钳和羊角的面貌，已经是我第一次做刹车保养的时候清理过一遍的样子了。本来想趁这次机会换掉的，没有想到旧刹车卡钳又被重新用上了。好多了，把锈都打掉了，这个更好状态。碎玻璃，估计还有些掉到这个里面了，把这个撬开就能拿出来。这个断联，天哪，一地的碎玻璃。朋友们，倒车要小心。还有就是我老想到一句话，叫做 slow is smooth, smooth is fast。我今天早上就是太急了，我就想赶紧把车弄了，然后就去测试看到底对不对，然后根本没有看后面，哗就倒过去了。然后现在出了这档子事儿，就是本来想快，结果变得很慢。越是急的时候越要慢下来，不要让坏的事情变成更糟糕的事情。Slow is smooth, smooth is fast。这是我在上厨艺学校的时候，我的老师常挂在嘴边的。他说做饭不能急，不能慌，慢下来你就会做得顺，做得顺自然就做得快了。做饭和修车原来是一样的道理，也许生活中的其他很多事也是这个道理。我先把它取下来吧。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我现在都平静了，我今天白天的时候特别焦虑。这个是 wiper 的电线，这个就应该是连水管的。这个我先收起来了吧，然后这些零件也都收起来。我的想法是按照它的尺寸，这样把它切下来，然后拿那个胶水粘上，因为它这个本身就是用那种粘玻璃的胶水，先这样粘上，然后这边估计就先这样一下子吧。因为我马上要去加拿大了，然后整个阿拉斯加到加拿大它是3000千米，我开车的话要开1个多星期，估计就是一路上都是没有信号，很少的补给。我觉得就是我到了加拿大可能大点的城市，然后再在那个地方找补给，然后再重新做，但是目前为止我觉得这个是最快的方法。那天晚上我和 Sheldon 就坐在一起修啊搞到深夜。9月份阿拉斯加天气转凉，正处雨季，可是那晚竟然没有下雨。
又开始换刹车液，把空气挤出去。Floor. Okay. Pushing. Floor. Okay. Pushing. 现在已经深夜了，轮子安上了，吃点土豆沙拉。我今天一天几乎没有吃东西。我把我的被子挪进来了，今天住这里，因为我的房车漏风。现在是凌晨的2点半，但是我觉得今天这个夜晚比起昨天凌晨2点半简直好多了。昨天凌晨2点半我还在试开那个车，然后我开了一段，觉得太恐怖了，各种各样的声音。低音的区域它不光是能听见，就是方向盘上都能感觉到，当你转弯的时候，那个方向盘就是感觉是有东西卡着它的啊，然后是很硬的那种摩擦声。我觉得还是有可能是那个螺母跟那个，因为你转的时候它受力更重，压得更紧。今天把那个刹车盘拆下来，螺母都被磨平了。然后昨晚上就觉得很恐怖，因为凌晨2点半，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在睡觉之前去试驾出那么恐怖的事情，然后又不知道答案，然后其实也没有精力再去找答案了，然后以那种状态睡觉就比较痛苦。然后今天早上也是因为昨天晚上这个事儿没了，也醒得特别早。然后你知道吗，就是越急的时候，事情会让你更加急不了。那个玻璃碎了一地，就得一点一点的挤，就是越想急就越真的急不了。然后我剪的时候，我在想千万别把手划了，这手划了就又冒了一个事儿出来。然后明天我把视频上传了。昨晚上还有个事情，就是我的视频一直没有上传，因为我这几天一直都在搞我这个车。我今天在跟的视频是那个 Crater Lake， 然后我就是尽量以一种不那么焦虑的语气来做那个视频的录音。但是其实我做这个视频的时候很焦虑，就是形成了很大的反差。看当时拍摄那个湖，简直觉得哇自由，然后湖水湛蓝，然后望着湖吃饭。但是我在做这个视频的时候，我的实际场景是我的车出问题，让我觉得好恐怖。我不知道这件事情的最后结局会是怎么样，想象不到。我希望它有个好结局吧，我希望多年以后回头看都是笑谈，然后我会说哎呀还好当时出了这件事情，如果当时没有出那件事情的话，有某些事情我都不会知道，某些机遇都不会出现，尽量从这里面挖掘出一点什么东西吧，不然这白遭罪了，是不是？我也先睡了，我的黑眼圈应该已经很重了。暂时用塑料袋封了一下，然后昨天那块塑料玻璃今天拿去 Lowe's 切一切 ，Caliper 要退掉。坐Sheldon的车带我去。买了这个用它粘住。我要去 Argue 了。我在争取 Rotor 和 Rotor Pads 的 reimbursement。所以我是买了新的 Rotor Pads， 然后把这个退掉了，然后新的 Rotor Pads 我重新换上过后，再把旧的带过来，然后他们会给 fully reimbursement。这个结果还是挺好的，就有新的 Rotor Pads 了。又要来换刹车盘和刹车片了，这是我这几天的第3次还是第4次换了，好讨厌。
是被刮的。这次比较快，因为不用做那个刹车保养了，应该是前2集吧。更换刹车盘和刹车片，那里面还需要保养，所以花了11个小时。现在已经快多了。第一次搞就是会慢一点，后来就熟练了。OK， 踩刹车，刹车踩到硬。OK， 刹车油盖盖好，应该就这样了，搞定。Yeah。You thought I'm gonna miss it? 嘿嘿，还用这个弯刀把碎玻璃割下来，然后我们准备在这里粘上新的夹玻璃。这个安上去了。其实这个粘的并不是很牢，因为这个不平，所以不是每个地方都粘好了的。看这些根本其实没有粘到，但是只能到加拿大的时候再换玻璃和里面这个雨刮器。好难过，看到自己的窗户变成这个样子。这阿拉斯加经常下雨，我不确定这个能 hold 多久啊？这个漆我暂时用这个3000的砂纸打磨一下，然后喷上白漆。我想用这个是硅胶，它可以防水。它写的是30分钟放上去过后就可以防水了。看，实际上这个地方它在漏水。好了，目前就是这样了。都把胶都粘了一遍，漏水的地方都封起来了，这样肯定是不会漏水，也肯定不会掉。目前就暂时先这样吧。然后我找到一块黑色的布，就准备在后面这样把它遮着，不然的话直接从外面都可以看见里面，我觉得特别不好。这样把它遮住，哎，就很难过呀。一切等到了加拿大再说吧。喷第2次，目前就是拿吸铁把这个黑布蒙住了，这样子从外面来看就看不见里面。暂时来说方法就是这样了。路上自有答案，我需要多一点时间。